今天的风超级大，但是这两天其实天津特别热，就是那种闷热的。听说过2天又变凉了，我也是醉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呢，因为外面刮大风，然后我觉得现在天津已经是非常热了。相对于往年呢，其实还没有到6月份，已经跟夏天就是热的差不多了，因为已经都30多度了嘛。但是总是会有忽冷忽热的感觉，所以说我就先要把我家的空调擦一下，因为1年已经没有擦了，所以它会有土。这就是我家的空调。在这个上边嘛，厅里边呢，就是因为是画室嘛，所以说装一个立式的空调，它会非常占地方，所以我就没有考虑这样装，然后就直接在这个上边装的一个大的空调，它可能是2匹的吧，就是比平时大家在屋里装的空调要大一些容量，因为我家楼层也比较低，所以说也不是特别的热，所以我就要今天来擦空调。那我在网上买的这个空调泡沫的这个喷雾，它说是日本的，下面写的品牌委托方是日本小林的百货，然后地址呢是那个京东的，然后前边也都是日文吧，应该是，我不知道它是不是进口的，如果有在日本的小伙伴可以来告诉我。它上面有写这个空调的使用方法，就是把这个上面的这个管子拿下来，然后插到它的这个孔的地方，然后就可以这样，然后等它一点点就是泡沫下去了以后呢，然后就基本上是干净的。我觉得这样也还 OK， 价钱也不是很贵，因为我买了2瓶。这样子2瓶，然后再加上有这个东西，就是它是可以放在空调下边，它下边的一个像漏斗一样的，为了让它的空调的那个泡沫流下来，就底下可以有一个盆啊，可以接，它就不会弄得哪里都是，然后还有一个管子衔接嘛，然后还有擦的那个布啊和一个刷子，一共加起来27.6块吧左右，我觉得还挺便宜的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Ready go！ 那现在我准备好了这个盆，然后还有这个抹布，我要把这个东西打开。其实我去年也用过，然后呢有这个东西，但是呢我找不到了，所以我又重新买了一个新的。然后它的上边有一个口子，要把这个管子和这个口子给它接上。对，这样给它接上，然后就 OK 了。要把这个上边的这个松紧套在空调的上边，再要把这个红色的给它拿下来，然后把它插在这个孔里边。然后我现在要上去。看一下里边还是挺脏的，肯定是有灰尘的。我先要把这个盒子给它弄上去。要把它打开，应该是。然后这个网子的地方要把它卸下来。看上面也是很脏很脏。
然后把它扔在一会儿再去刷。现在剩下的这些都是机器，然后呢，还有这个底下的东西。然后从上往下。Oh my god！ 我刚刚已经把那个纱网已经洗好了，然后呢，要等它那个泡沫，这个泡沫它已经慢慢的会一点点没有，然后呢就往下流，然后底下的这些东西就会流到袋子里边，然后我现在要上去把它用刷子给它刷一下，这样可能就会更干净一些。用刷子刷好以后呢，如果你家里有喷壶，可以放一些清水，从上往下的喷几遍清水，让那些泡沫和脏东西流下去，再用干布把它擦干净就 OK 了。最后把网纱装好，再把机器的外边稍微擦一下就完成啦。好了，现在这个空调就已经擦好了。然后我之前应该是用这个小爱同学来控制它的开关的，但是我们可以试一下，因为它还没有全干，所以对机器不太好。小爱同学，打开空调。小帅，你看它已经打开，现在18度。然后如果下一周热的话，就可以开空调啦。小爱同学，关闭空调。正在为你关闭空调。好啦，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啦，感谢你的收看，拜拜。